哎，大家伙儿早喽！4月5号，星期三，今天是清明节的假期吧？第4个训练日，轻松跑。咱们回评论，看贴了一手，哈哈。今天日出挺好看的，看一会儿能不能拍到一点。这边这个气温吧，开始逐步回升了，但是我看波士顿还是挺冷的。每年波士顿马拉松都有可能遇到比较极限的天气。就像那年川内优辉夺冠那年那个大雨，今年不知道，还没看。花儿还是挺茂密的，但是已经开始飘花瓣了。行，一会儿咱们换个视角聊评论。刚才又碰见那个跑团的人了，他们跑间歇，我跟了一组，刚慢下来3:35左右。那几个人挺厉害的，从身材到跑步的感觉，一看就是精英。第一个小伙伴说30岁，绝对速度的问题。他说跑10公里可以用5:10的配速，但是1公里怎么也冲不进4分半。听您的描述，您其实可能跑了没有多久，对吧？我说的绝对速度其实是3分30的配速以内，因为大多数人，我的判断，通过积累和长年累月的跑步，你的冲刺速度、变速跑的速度，基本上都能到3分30到3分40之间。想再往前提升，就真的不是多跑能解决的了。或者说我这么说不严谨啊，多跑是能解决，但是你已经无法再多跑了。所以给您的建议就是先积累吧。还有前几期我分享过，如果你想有一个比较快的提高，可以在这些训练中增加一些1公里一组的间歇跑，中间休息2分钟就走路，一次跑7到9组。但是在这个间歇跑之前，你要有一个5到6公里的卡着你有氧的最快的配速的那种匀速跑。感冒流鼻涕跑步，我的判断是不发烧不咳嗽，就症状只在头部，可以轻松跑。北京半程马拉松住在起点，您可能是就是外省市来的，说不带手机能不能回？能回啊，带钱呀。最简单的办法，你揣100块钱纸币在兜里，或者您的手表能刷公交卡，像北京的话，京津冀那个一卡通，或者是一通行，支付宝里那个都可以。而且应该都是不要开通手续费的，甚至可能开通还有优惠。从终点坐地铁直接就到起点了。我看最近哔哩哔哩可以发图片的评论，但是他们吧，给 UP 主的后台现在我看不到，还是原来那样。一开始我没注意，我看到有些评论好像没说完，我才反应过来。我最近得在视频页下边看一看了。一个女性跑者，一开始跑步跟了一个跑团，听别人讲要加量，加的比较狠，然后伴随着受伤生病，然后恢复训练，
然后现在伤愈病也好，并且呢，半程马拉松可以跑到1小时44，了不起啊！首先，这就是一个坚韧的精神的培养，因为没有人跑步是不受伤、不生病的，尤其是如果你练得比较的猛，这个过程就是不断的受伤、不断的生病，然后不断的康复，它就会越来越强，到有一天就不会受伤和生病了。但是其实到这一天，伴随着的是像我现在的一些困扰，就是我可能已经没办法跑得再多再快了，就只能利用有限的东西去尽量再提升自己。就跟你练力量一样，你有一天发现你已经弄不到更沉的设备去练了，得想其他的办法了。加油干！第3个10公里人生，跑完以后关节疼，这个其实也很正常。您人生的第3个10公里跑完以后，应该都要死了，除非您平常不跑10公里，跑了好多年那种。我第一次跑10公里是在跑步机，那跑完下来都不会走路了，这是正常的啊，千万别害怕。你要是从开始跑步到马拉松能跑3小时，这过程中哪儿都不疼，我觉得可能性不大。像好多非洲运动员有童子功，他就是他小时候恢复的快，这小孩儿，对吧？疼一点什么的不往心里去。看，可以哈。比赛心率比平常高，如果您是同样配速的话，那可能和心态有关系。但是这个怎么说呢？不会全程都这样，因为你兴奋，你也不可能持续的兴奋，还是有其他原因，比如你是不是过量的用了咖啡因等等。这个我不太好回答您。20公里的训练，天气热怎么补水？我去年夏天分享过几期，就是有那种一次性的食品袋、塑料袋，就特别小那种，就往冰箱里放剩菜的，盖那个碗盖用的那种，倒那么半袋水给它系上，因为你这20公里基本就补一次足够了。需要补的时候给它舀开了，喝完找垃圾桶就扔了。下雨天的训练装备就别穿太好的鞋就行了，我都一样的，我下雨天也拍摄，而且也戴耳机没问题。那年北京有一天大暴雨，拍摄把相机还弄坏了。可能怕水的东西得弄一个那种塑料的封口袋、密封袋。波士顿，美国的比赛的签证，我办美国签证是2017年要去芝加哥马拉松之前。嗨，这事儿怎么说呢？首先，美国是10年多次，你办完以后就有效就是10年，并且呢，过期的护照你换了新的，旧护照上的签证也承认，这个每个国家规则不一样。那年就是我跟家属2个人直接自己去使馆面签，问去干嘛，就去跑马拉松芝加哥，然后问我都跑过哪儿，我说跑过哪儿哪儿。当时刚跑完东京，还挺兴奋，没2年，还跟人家聊了聊东京，然后就直接就给过了。然后，跑长距离关节疼，跟刚才回答那位小伙伴一样。您的问题是跑长距离没有其他问题，也不抽筋儿，就关节疼，那就说明关节的强度不够呗。马拉松其实是很考验小肌肉群和韧带的强度，小肌肉其实
进步的要比韧带快。你看很多跑步的伤病，长年累月的伤病，或者是严重的，基本都是集中在韧带，因为韧带供血少，它本身就不容易恢复，同样它也就不容易变强。这个只能去试探它，让它游走在行与不行的边缘，让它越来越强。其实评论区大部分的问题都可以用多跑来解决，但是这么说有点不负责任。不过我回答这些问题，包括分享一些经验技巧，都是要建立在您要训练的基础上。否则的话，其实意义不大。就比方说，您要是一周只跑2、3次，你用多科学的训练方法，马拉松也不会有好成绩的。这个我可以说的很绝对。跑步机不准，需不需要 stride 的？我觉得跑步机是最适合 stride 的一个场景，因为它真的能做到很准，而且你还可以玩一些虚拟跑步的游戏，比方说 Zwift。副中心要去了，有什么其他建议吗？因为今年的起点好像还是那儿，但是换了一条路，所以我不知道宽不宽敞。但是后边的路都很宽敞，所以看好切线，提前做功课。我那年赛道的能量胶体验不错，好像是番茄味儿的，亦或是山楂味儿的，而且它是那种小包装，好像是30毫升的那种，还是50毫升，忘记了。那个挺好吃的。还有是什么呢？就是我那年已经4月底了，那2天气温已经是20度左右了。但是呢，如果您跑得特快，一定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吸取经验。他那喷淋站前面人特少的时候他不开，最后那几公里的，等他看见我们想开的时候来不及了，能理解哈。但是赛道最后修改了路线，最后几公里没有那么多的爬升了，就看好切线，努力跑。适合冲成绩那个赛道。好，基本上我准备的都回完了。哎呀，春天了，马上就算是夏初了。看这个茂密的植物，啊，加油干吧，加油干吧！哎，4月5号星期三清晨6点56。今天还是跑得短，所以结束的早。13公里，58分钟，平均配速4分29，心率146，步频195，功率216。今天是我这4天的最后一个训练日了，明天休息。今天下午加一组腿部的力量训练。昨天下午练了一组，最近在组装3D 打印机。想在这边弄一个3D 打印机，但是确实这种小零件还是淘宝方便。这边有的时候，其实不全是价格的问题，大多数也都是海运过来，所以时间比较久。如果能买到本地的供应商的货呢，送的其实比较快。这边其实比我想象的快递要快，基本上全日本，就像我在大阪买东西，如果从东京发出，也是第2天就能到达。行吧，今天跟大家回评论，然后就这样。周末比赛的小伙伴也可以试试我的这个办法，就是把自己的重要的公里数对应的时间这样写大一点，你看得清楚。那种配速手环真的看不清的，相信我，好吗？那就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周末比赛的小伙伴这周都一切顺利，咱们下回再见。